这里是五哥在泰国芭提雅的养老生活频道。五哥从水果蔬菜批发市场买菜回来路上，摩托车突然就没力了，因为是火花塞的问题。中天大巴车站那个坡那里就坏了，半天也启动不了。对面皇家公寓的一个保安看见我满头大汗的启动摩托车，非常的费力，从对面穿过马路跑过来协助我一起折腾了半天，最后判断还是要去修车店维修，就手推摩托车一直往帕山路口走。有个泰国骑摩托车的美女主动问我需要帮助吗？不是要推车到修车店？我说是，她就说要帮助我用摩托车送我去修车店。她用脚踩我的车的后轮，一直帮我送到修车店。在泰国半路出问题总是能遇到善良的泰国人。今天摩托车店帮我检查了火花塞积碳的问题，也更换了齿轮油，还是不能解决启动的问题。我的车是10多年的雅马哈110型的小排量的车，3、4年来一直有早上启动比较困难的问题，难启动，是发动机里面的活塞积碳的原因吧，有漏气。这个修车店一直建议我更换活塞，给我报价2200泰铢搞定一切。3个修车师傅花了大半天时间，我下午终于取到了满意的车，现在启动非常方便，花了不到500块人民币的维修费用，大家觉得值不值得五哥回顾在泰国芭提雅8年的养老生活开车还是骑摩托车还是旅游，半路上遇见事情，总能遇见很多善良的泰国人，无声的默默的帮助我，非常的感谢泰国这个和谐的社会这也是我非常喜欢泰国养老的最重要的原因，泰国社会的底层文明